这里是我爱 Lucy 纪念馆，这些是主演 Lucy 的好莱坞明星多才多艺的卢西·鲍尔所使用过的乐器和乐谱。他洒脱惊人的演技，倾国倾城，因而他获得了如此众多的奖项。我爱 Lucy 是美国电视喜剧专辑，50年来成为美国观众不可缺少的精神晚餐。他幽默诙谐的台词和演员风趣的搞笑，倾倒了美国几代观众。目前正值《我爱 Lucy》 开播50周年，好莱坞的多位重量级的电影明星又组成了新的演出阵容，将为 Lucy 迷们献上更开胃的喜剧大餐。孩子们在这里小憩片刻，一睹 Lucy 年轻时的风采，倒也算是补上了岁月的遗憾。